嗨，欢迎回到倒次第。我们看见这里有张美丽的照片，是一位母亲与她的宝贝。接下来要讲一则真实的故事。别忘了，我们要说故事的，关于一位青莲花比丘尼的故事。因为帕布克人迫切想要说明，在我们一生中，事物的变化、关系的变化，我们永远不知道这一世的之前或之后发生了些什么事。这则故事背后的主题就是这个。当我们读咸鱼经，我们找到了现在要说的故事，解释了为何到次第需要这么多年。我出生在一个婆罗门种姓的虔诚家庭，称之为游方系。他们不像婆罗门，但是是受尊敬的虔诚印度家庭。我出生在顺道一提，一指我身为一位女人。我的父母是种姓制度中的高级分子，他们也非常的虔诚。他们为我找到一位同种姓阶级的男子为丈夫。他很博学，他知晓吠陀经，他是一位吠陀达人，很具吸引力的丈夫。他们将我嫁给他，我成为他的妻子。的意思是小家伙、小女子也可以一指妻子，但也有年轻的妻子的意思。如果对方有2位妻子的话，我们生了一个孩子。没多久，我的婆婆过世了，我成为 Tim， 我愿意出$100，真希望你可以看看文本中这段内容。我花了10分钟才搞懂。想想这个脉络，她结婚了，她怀孕了，她即将拥有活生生的人。很可爱的说法，我终于搞懂哦。她怀孕了，还有在家中有佣人帮手。我跟家中的佣人们说，我有一个，我怀孕了，即将临盆，也就是说已经9个月了，或者将近9个月，时间快到了。如果我在这房子里生下我的孩子，这里有点不太干净，而且也不是那么方便，所以我在想，回我父母家中把孩子生下来。我家中的佣人们说，这是个好主意。2对已婚的佣人们陪伴我。我带着一个孩子同行，前往我父母居住的地方，去找我父母啦。半途中，在大路旁，我的子宫开始觉得不太舒服。我们停在一棵树下，大约在半夜，我的孩子出生了，是个儿子。现在他身边有2个男孩，还有2对夫妻。其中一对夫妻呢，在我生下孩子的附近扎营。
在夜里，他们被蛇攻击。他们试着求救，但没有人听见。隔天早上，太阳升起，我看向他们的扎营处，蛇已经杀了他们，毒死他们了，而且吃掉他们大部分的身体。我因为惊吓昏倒在地，倒在地上了。那时也在场的大儿子，他的父亲受到另外一条蛇的攻击，也死了。我痛苦的失声大叫，并哭泣着。抱歉，是那男孩开始哭。当他看到父亲已经死去，他的哭声唤醒了我。那位叫年长的孩子啊，现在我有2个孩子了嘛，对吧？有一位是较年长的儿子，跟我们一起走进森林，前往我父母的家，在那生下另外一个孩子，但孩子突然在夜里诞生了，所以我背起了大儿子，背上已经背着一个孩子。顺道一提哦，这部经真的很难，因为在这一句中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错字。年幼刚出生的孩子，我放在臀部，我边哭边走，走着走着走着，然后我走到一个荒野中、森林中荒野之地，很荒凉，找不到任何人帮我，一路上都没有人烟。经过了一个荒凉之地，我们必须找到或安置。这里是指中途有段时间，在路旁的某处，我们来到一条大河边，错字。那河道很宽很深，这里的 tekba 就是 yana。我没有任何交通工具可以同时负载2个孩子。这里有个伟大古老的用语哦 ，tek 一直能够负载。我无法同时带2个孩子过河，所以错别字，极度困难辨别的错字。我比较年长的男孩，我先留在附近的岸边，带着比较年幼的新生儿，我抱着他涉水而过到河的另一边，然后再转身，是转身的意思，是指回头去接较年长的那位男孩。稍早我把他留在附近的岸边嘛，让我先带着新生儿过河，他把新生儿放在地上，然后再回去。这里令人困惑，因为这个妈不是马翁，是马翁。就年长的男孩看到妈妈走了过来，他就走进了河中，结果被水流带走。我伸手要去抓他，错字，但力气不够，我抓不住他。
我抓到了他的手臂了，但坚持不住，无法握住他，水流就把他带走了。这是古老的一种说法，就是去到另外一岸。我回头，我转身回到之前的地方，河的另一边。有一只不知是土狼还是狼啊，吃的过去式。我发现到新生儿已经被狼给吃了，在河的另外这一头。孩子化为土里的一滩血迹，泥土中的一小滩血迹，那是仅存的痕迹了。错字。我开始悲伤的四处游荡，经过了好几个小时，好几天。这里的 sak 跟 sake 是指清醒过来，我的意识回来了。这些是很古老，同时又好用的字眼。我走上回我父母的家，我走着走着走着，接着我遇到一位同种姓阶级的人，他曾是我父母的朋友，有方是种姓阶级。你发生了什么事啊？你为何会？是什么令你难受？这是古老含义。是什么让你如此难过呢？我告诉他整个故事，是说故事的意思，把一切都告诉他。错字，他也开始哭泣。接着我问他，我父母他们好吗？他回答我，你父母的房子发生火灾，就在你上次与他们联系后的这段期间，你的父母亲及屋内的每一位都被烧死了。他告诉我这一切。当我听到我父母所发生的事情，我再度昏迷，倒在地上。我躺在地上失去意识。错字。这位与我同种姓阶级的人扶起了我，带我回到我父母家。抱歉，是回他家，把我当他们亲生的孩子般对待，他们接纳我，把我当成自己的孩子。而我开始与他们一同生活。一阵子之后，另一位男子追求我，我们走得很近，然后就结婚了。我们享有爱与欢愉，就是他们做爱啦。然后我成为，是的，我再次即将拥有活生生的人。当孕期快结束，9个月，对吧？孩子出生了，我有了个孩子。抱歉，是分娩日快到时。我决定我需要些帮忙，所以我去到另外一个家庭中的屋子里。我在他们屋子里的地上生产。我进入他们的屋子后，我很快就把门关上。我推测屋内没有人，所以我进去关上门。
然后我不太懂，应该是拴上门吧。接着我就躺下来，然后把孩子生出来。有个用词是挤压赞助商，我把孩子挤了出来啦。结果屋子的主人喝醉酒回来啦。很显然，这个主人是个坏人，他醉得不省人事的回到屋子。他大力的敲着门，我没法起身开门，因为他没办法开门，他非常的生气，他把门砸开，走进来，开始打我，狠狠的打我。我才刚生了个孩子，对吧？我对他说，我才刚生下个孩子，他就杀了孩子，放进油锅里炸。那男子就把小孩的尸体放进油锅里炸了。他试图要我把孩子的肉体给吃下去，我办不到，因为我没有吃下孩子的肉体。他再度打我，然后把食物塞进我的嘴里，把我孩子的肉体塞进我的嘴里。在我把孩子的肉体都吃完后，我清醒过来，我想着，我没有任何的，很明显的，我一点善业都没有，我的业力种子都是恶的。我决定放弃家庭生活，我往出发，我逃向。在瓦拉纳西郊区，我坐在一棵树下，一位住在城中的年轻在家居士来到这个郊区，埋下他妻子的骨灰。他妻子离世了，意思是破瓦，对吧？他原本的妻子们死去了，他来到了市郊，他正在埋葬他妻子火化后的骨头。他跟他妻子原本很亲密。再一次，很多的错别字。他坐在坟边哭泣着。我走向他。他看到我，然后说：“你为何独自一人来到这里？”印度女子是不会独自一人外出到森林中的哦。他说：“你为何独自一人在这里？”我把我的故事都告诉了他。他带我来到吉孤独园花园，对对，是的。抱歉，这里不是吉孤独园，只是一般的皇家公园啊。他带我来到一个皇家公园，佛陀经常在此出现。他说：“不如我们结婚，你成为我的妻子吧。”我回答说：“也好，我没丈夫。”我们结为夫妻。不久后，我的丈夫染上了重病，他离世了。根据当时印度那一期的习俗哦，如果丈夫死去，妻子仍然活着，
什么是居住？记得吗？那是密圣，在一个墓地，对吧？在印度那一个地区，当时的习俗，妻子要跟丈夫的尸体一起活埋。现在还有这种事的，所以人们把我跟他埋在一起。但是日落后，盗墓者就出现，开始挖，挖看看是否尸体上有任何珠宝陪葬物嘛。他们挖到了我。这帮抢匪的头目啊，就发现我还活着。仍然健健康康的啦。我比扛他的chuma，他娶了我，我都不记得这是第几次了啦。过了一阵子之后，在一次抢劫中，国王杀了他，他被国王的军队给杀死了。他的同伴就带着他的骨头和我一同埋葬了。我再次和我这一任的丈夫的尸体一起被埋葬。在这墓园中，我被埋了整整3天，然后一匹狼把我给挖了出来。我猜这匹狼应该没有跟他求婚啦。很意外的，这匹狼就把我给挖了出来。我就开始在想啦，我思考着，很多措辞，到底我前世做了些什么，造了什么恶业，让这类的事不断的发生？而为什么我又总是在最后一刻得救呢？我为什么会活下来？在前世，听说有一位释家族的王子开悟了。抱歉，是这一世。人们都叫他佛陀。某位释家族王子开悟了，人们呢都称他为佛陀。他应该可以看见前世与未来的一切吧？或许他可以告诉我到底怎么一回事。我要去找到他，问问他，到底我过去做了些什么，令到这一切发生。我想着去吧，寻求他的庇护。这字面上的意思就是皈依。然后他往吉孤独园出发，也就是舍卫城。他来到舍卫城的郊区，佛陀王子的花园。我去到那里，隔着一段距离哦。我看见佛陀正注视着我，隔着距离，他看起来就像一朵巨大盛开的花，或者你可以说，他看起来就像是银河中众星拱着的月亮，很美。隔着这样的距离，他看起来就是如此。在那一刻，佛陀应用他无法阻挡的 chokme 无着的智慧，他看到是时候了，我成为的时候到了，我应该成为一位弟子。
敬语从椅子起身，他欢迎我，那一幕太美了。当时我近乎全裸，我才从墓地里出来嘛，我近乎全裸，出于 mota， 出于羞愧，我用手遮住我的胸部，遮住我的双乳，我只能坐在那里，因为我太害怕了，我无法起身走向他。坏消息，我们得要在这里停住咯，因为你必须再回来听接下来的故事。这就很像电视剧啊，下回揭晓。是啊，像是一本好书。故事我们就先讲到这里，下堂课会继续。别忘了，这故事是关于生生世世，一位比丘尼成为阿罗汉，在佛陀的座下，他受了第一代比丘尼的训练，婆舍波提。我们在说的是，你永远不会知道某人的身份。此刻的他近乎全裸，疯癫，才从坟墓中爬出来嘛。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呢？学生们，下回揭晓咯。